歌的一般都比不上你们，你们叫艺术家。难怪那么多人讨厌那英。2011年某颁奖典礼上，主持人在叫两人上台领奖时，只称呼了宋祖英为老师，这让宋祖英有些不满，觉得主持人有些区别对待，于是开玩笑道：“为什么叫那英是那英，而叫我就是宋老师？”要知道，当时的那英早已出道多年，名气一点不比宋祖英低。结果主持人的回答让人意外，唱流行音乐的不叫老师。还没等宋祖英反应过来，那英走上前一把抢过话筒回怼宋祖英：“唱流行歌的一般都比不上你们，你们叫艺术家。”场面一片尴尬。对此，宋祖英不仅没有生气，还试图帮那英找借口圆场：“我年龄比他大一点，确实可能就是感觉还是要成熟一点，举止呢也是要端庄大方一点啊。”果然，艺术家就是艺术家，说话就是有水平，一句话成功化解现场尴尬气氛。然而别看那英在音乐圈小有地位，但艺术家真不是谁都能叫的。有一次两人就同台唱了一首外语歌，宋祖英唱起来轻松自然，那英却表情狰狞，看着都有些勉强。特别是唱到后面高音部分的时候，那英直接看向宋祖英，让对方替自己唱这句。宋祖英开口后基本都听不见那英的声音，就是不知道那英回想当初的行为会不会感觉脸疼。想当初田震在颁奖典礼上直接对他贴脸开大：“你算个屁呀，你算哪根毛，你这叫什么玩意儿，你这恶心下三。”2001年中央广播电视台举办了中国流行歌曲榜，田震凭借绝对优势斩获最受欢迎女歌手奖。然而不巧的是，颁奖时间正好与他演唱会的时间冲突，于是田震决定让人帮自己代领，可是主办方要求必须本人到场才能领，田震只能抽空前去领奖。可当田震兴致冲冲地赶到现场后，却发现主办方擅自把自己的奖项颁给了第二名的那英，这让田震非常气愤，走到台前就是一顿质问，最后更是气得摔下话筒转身离开。我如果对这个奖产生了极大的怀疑，这个奖不领也罢。也是这次之后，田震和那英的关系从此决裂。